电影的拍摄过程中可能会有一些不合逻辑的画面，比如打斗时没有碰到人就会受伤。所以今天探讨的话题就是4个电影中的错误画面。星球大战，星球大战是美国导演卢卡斯所拍摄的一系列科幻电影。这部影片在美国可以说是家喻户晓。星球大战最初的3部曲中的第1部《星球大战4：曙光乍现》中，莉亚公主逃到了塔图因，寻求绝地大师欧比旺的帮助，但是被原住民爪哇族抓获，随后被卖给了鲁克的叔叔欧文。后来帝国军队将鲁克的叔叔等人全部杀害，这让鲁克下定决心学习原力。鲁克在塔图因和帝国军队进行战斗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看到他用力的挥舞光剑，然后用脚踢人。让我们近距离看一下，鲁克的脚并没有碰到这个士兵，但是这个士兵却是像受到了攻击一样摔了下去。查理和巧克力工厂，查理和巧克力工厂是一部1975年的电影。影片讲的是全世界最大的巧克力工厂的主人旺卡先生贴了一个告示，他将向5位幸运的孩子开放巧克力工厂。除了可以参观巧克力工厂，孩子们还可以得到一辈子都吃不完的糖果和巧克力。只要购买旺卡牌巧克力，找到包装中的金券，就会成为幸运儿。影片中有一幕是孩子在柜台旁边听老板讲话，然后老板将打开柜门，让孩子进入里面。老板打开柜门的动作明显撞到了一个孩子，但是这个孩子并没有哭闹，而是出色的完成了他的表演。詹姆斯邦德，关于詹姆斯邦德的电影有很多，几乎每一部电影都会出现一个经典的反派，那就是恩斯特·斯坦夫罗。这是因为詹姆斯邦德的故事改编自伊恩·弗莱明的小说，在小说中恩斯特就经常出现，所以他也会经常出现在电影中。在电影中有一个恩斯特和他的猫的场景，他和他的猫几乎是形影不离，但是电影中的猫似乎并不是这么想。当恩斯特与人交谈的时候，背景中出现了爆炸的场景，这只白猫对刚才发生的爆炸十分恐慌，它表现得十分不安。从电影中可以看出，它十分想离开恩斯特的怀抱。加勒比海盗，看过加勒比海盗的人一定都很想和杰克乘坐同一艘船去探险。在加勒比海盗中，有一幕场景是杰克船长的船上站满了人。如果我们慢放仔细的看一下画面，我们就会看到一个穿着白色 T 恤的人，他戴着一个现代化的帽子以及太阳镜。不过这个不符合电影时代的人仅仅出现了1秒钟，之后在电影中就看不到了。以上就是本期内容。一只传播奇闻趣事的兔子。